大家好，欢迎来到10大生活知识。今天要讲的是10大对止咳好的食物。1. 蜂蜜具有镇静和抗炎作用，可以舒缓喉咙，缓解咳嗽。2. 香蕉富含维生素 C、B6 和钾，可以缓解气管和喉咙炎症，减轻咳嗽。3. 雪梨富含维生素 C、B2 和钾，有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4. 柚子富含维生素 C、钙和镁，可以促进呼吸系统的健康，减轻咳嗽和感冒的症状。5. 干姜粉具有温暖身体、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可以加入热水中泡茶或用来烹饪食物。6. 蒜富含抗菌成分，有助于缓解呼吸道感染和咳嗽症状。7. 水果醋具有抗炎和抗菌作用，可以缓解咳嗽和感冒的症状。8. 蔬菜汤蔬菜汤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可以滋润肺部和呼吸道，减轻咳嗽。9. 杏仁富含维生素 E 和健康脂肪酸，可以缓解咳嗽和呼吸道炎症。10. 鸡蛋富含优质蛋白质和维生素 D， 可以提高免疫力，缓解咳嗽和感冒症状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以上食物只是辅助缓解咳嗽的方法，如果咳嗽持续时间较长或伴随其他严重症状，建议及时就医。在这里提供几个经常咳嗽应尽量避免的食物。1. 辛辣食品，辣椒、辣椒粉、花椒等。辛辣食品会刺激呼吸道和喉咙，导致咳嗽加重。2. 咖啡和茶，咖啡因和茶碱会刺激神经，导致口干，引发咳嗽。3. 奶制品，对于喉咙敏感的人，牛奶、奶酪等乳制品会刺激喉咙，导致咳嗽。4. 冷饮冰品，过凉的食物和饮料会刺激喉咙和气管，导致咳嗽加重。5. 酒精，酒精会刺激呼吸系统和喉咙，导致咳嗽。6. 烟草，烟草会刺激气管和支气管，引发咳嗽。7. 油炸食品，油炸食品不仅不利于身体健康，还会加重咳嗽。8. 糖果和甜点，含糖量高的糖果和甜点会使喉咙粘液增多，引发咳嗽。9. 饮料，含有大量添加剂的饮料，如果汁、碳酸饮料等，会刺激喉咙和气管，导致咳嗽。10. 香料，香料会刺激呼吸道和喉咙，导致咳嗽加重。经常咳嗽可能是因为多种原因引起的，包括1. 呼吸道感染，例如普通感冒、流感、支气管炎、肺炎等疾病，常常会引起咳嗽。2. 过敏性咳嗽，例如对某些食物、花粉、灰尘等过敏时，喉咙会受到刺激而产生咳嗽。3. 支气管哮喘是一种慢性的呼吸道疾病，患者常常会出现咳嗽、气喘等症状。4. 慢性支气管炎，长期吸烟或吸入有害气体等有害物质，会导致气管和支气管发炎，产生咳嗽、咳痰等症状。5. 肺结核，肺结核患者常常会出现咳嗽、咳痰等症状。如果您经常咳嗽，建议您尽快就医，找出引起咳嗽的原因，并进行相应的治疗。以上是今天所有的内容，希望对你的生活有所帮助。